林心如一岁爱女电眼大酒窝，天喊你死或建华了。42岁林心如前年和小三岁霍建华甜蜜完婚，隔年1月两人生下爱女小海豚，夫妻俩对掌上明珠的长相一直保护有加，至今仍未秀出正面照。然后近日林心如接受专访，大方分享一岁女儿的长相，透露小海豚遗传了他俩的大眼睛和深邃酒窝，让林心如忍不住骄傲说：“你死他大，霍建华了。”林心如透露女儿遗传了大眼深酒窝，图取自 Ruby 林心如脸书。林心如去年1月报喜，宣布和霍建华生下一女小海豚，霍建华见到女儿第一眼更是激动不已，直说好漂亮。先前林心如受访分享，今年春节最大的考验是保姆休假，她得一步步学好替女儿做副食品，并保霍建华平时最爱带女儿逛动物园。林心如分享老公与女儿互动，图取自中时电子报。据 ET Today 新闻云报道，林心如表示女儿有一双灵巧水汪汪大眼与深酒窝，甜笑说女儿太可爱，迷倒霍建华。小海豚有时只是在房内睡觉超过一定时间，霍建华就会碎念怎么还不起床，可见片刻都舍不得离开前世情人。